大家好，今天想在这里和大家分享一下，日系的护肤品，还有一些护肤步骤。有很多小伙伴们花很多钱买了很多护肤品，但实际上的效果并没有很好，或者说有一些东西反而会导致皮肤过敏啊、受刺激啊、长痘啊，或者等等等等。所以今天在这里，我想和大家推荐一些适合中性、偏油性皮肤的。护肤品给大家，当然不管你是干性、中性或者是油性皮肤，到了夏天都会多少可能会更偏油一些。当然控油很重要，那保湿也是相对重要的，因为出油呢是本身皮肤缺水导致的。很多妹子们就是控油一直都控油，用了很多含有酒精的化妆水啊或者等等，不但皮肤没有变得不油，反而会变得更油。所以正确的护肤步骤也十分的重要和关键。当然，今天我推荐的大部分都是日系的，还有极个别是美系的产品。首先洁面呢，我比较推荐的是 SK-II 的这一款，因为这一款呢是氨基酸洁面乳，我觉得还是一分钱一分货吧。因为这一款洁面乳呢性价比真的很高，虽然它价格比较贵吧，但是它不仅能相对把你没有卸干净的妆洗掉，而且不会导致你的皮肤特别的干，或者是特别的滋润那种感觉，像没洗干净那种。所以这款我觉得特别好，因为它是那种比较粘稠的质地吧，就挤出像牙膏那种。大概一般它推荐是挤2到3厘米，然后呢，你就把它放在手上，然后均匀的揉搓出泡沫。它不是那种特别起泡的那种，但也不是不起泡，清洁能力也很好，然后用完不油不干，刚刚好，然后也不刺激，很温和，所以我觉得这一款还是很推荐的。当然，我个人是觉得，如果用的话，当然是尽量用一个品牌或者是一个品牌的一个系列是比较好的。当然，有些小伙伴们说选择各种品牌的明星产品可能会更好呀，可是像不同的品牌之间，它们的成分可能相互会有一些反应然后可能会导致你皮肤刺激过敏什么的。所以我觉得，如果你要是相对用一个系列的产品，当然你也可以偶尔的添加1到2款别的品牌的明星产品，我觉得这样会更好。然后洁面过后呢，下面就是软化肌肤去角质。我在这里比较推荐的是这款 SK-II 的，它有2款 toner， 这一款呢是美白的，还有另外一款可能是祛痘的。然后呢，这两款其实我都有，然后我比较推荐这一款，是因为我觉得这款又能美白祛痘印，而且还相对比较滋润，就不是那种等它干了之后就感觉特别干的，然后比较刺激的那种。所以我觉得其实2款都挺好看个人喜好吧。然后我现在用的是这一款，当然那一款我觉得也不错。我就是用一个这个资生堂的这个棉片，然后大概按2下这么多，然后就是先是均匀的拍打在脸上，然后再向外这样晕开，轻轻的这样擦掉这些死皮然后急速软化皮肤。然后当然脖子这地方你也是要清洁的，可能会有一些污垢或者是残留的化妆品什么在上面就不好了，所以就是这样均匀的擦开。当然脖子这边是最好是由下往上比较好，脸部呢是由中间向外侧这样比较好，然后也是从上到下这样。敷完这个之后呢，清洁工作我们就做到位了。然后下面就是要用到 SK-II 的这款明星产品神仙水了。这一款呢我已经用了挺多了，大概这已经是我的第3瓶了吧。怎么说呢？我觉得特别明显的效果我是没有看到，没有那么神奇。但是就是说，它会使你的皮肤表面变得相对光滑一些，然后尤其对于中性偏油性的妹子，我觉得这款水还是比较好的，因为用完之后不油也不刺激。然后这个呢，我大概就是要按3下这样子，然后还是用到另一片新的资生堂的这个棉片呢，均匀的擦拭脸部吧，然后也是这样，就是慢慢的、很温柔的这样从内向外、从上到下这样擦拭。然后脖子这边是从下到上，当然护肤步骤一定是脸和脖子一样是一起做的，因为尤其像很多美白产品，可能大家用完之后就发现脸很白、脖子很黑，这样就不好了。所以很多小伙伴们特别困惑，就是说这2款水到底怎么用？因为很多小伙伴们拿这一款呢当精华用，这肯定是不对的，因为这个就是去角质，然后用来清洁的，所以
不是用来挤完之后就是均匀的涂在脸上的，因为这样是达不到效果和目的的。还有这个神仙水呢，很多小伙伴们拿它来当化妆水，就是拍在脸上这样。我个人是觉得，因为它使用步骤上要求是先用这个，然后再用这个是擦拭的方法。因为日本很多化妆水都是这样使用的，不是拍打在脸上的，所以我觉得很多小伙伴没有看到，就是用完之后觉得没有什么感觉，也许是使用方法不对。小伙伴们可以试用棉片来擦拭的方式来试一下，来涂这个基础护肤已经差不多了。然后下面我想来分享一下，如果敷面膜的话，这个步骤应该加在哪边？我现在用的是这款健康水，这个健康水呢，很多小伙伴们不知道是应该在什么时候用，所以如果我用这一款的时候呢，我一般就会把这个面膜的步骤插在用完这款化妆水之后，然后我是把这个倒在一个小碗里面，然后用这种纸膜把它彻底沾湿。然后这个我觉得，因为用纸膜呢，其实相对比较费这个健康水的，很多小伙伴们用一点，然后那个纸膜并没有完全湿透。因为面膜这种东西，如果你纸膜上的水分小于你脸上的水分的话，它反而会把你脸上的水分吸走。这样的话，不仅效果达不到，反而会变得非常反而会有害我们的肌肤。所以这个水一定是倒足了。我这个大概是110毫升的吧，然后我现在大概只用了3次就已经用了这么多了。所以这个还是不能省，一定得大大方方的倒这个。然后我就把这个纸膜敷在脸上，大概10分钟左右，就是在水分还比较湿的时候把它取下来，然后你就会发现脸上的那些闭合粉刺啊、痘痘什么，就是不能说立刻没有了吧，但是得到明显改善。尤其在第2天早上起来，你就会发现很多痘痘都已经变得干瘪了，然后就是它对于晒后的恢复也非常的好，然后敷上的时候脸就感觉非常的清爽，非常的有一种薄荷的清凉感吧，我觉得就是很爽的那种感觉。然后用完面膜之后，或者说如果你没有用那个面膜步骤的话，那就是在用完这个化妆水之后呢，我会比较喜欢用这个CDP 的这款化妆水，因为这个也是去闭合粉刺的皇后水，我觉得真的这个很神奇的。很多人推荐这个，虽然说这个价钱比较贵吧，但是真的是很多好的护肤品还是值得投资的。它是上面是那种比较轻的溶液，然后下面是粉末状，然后你使用的时候一定要这样，就是彻底的摇匀，然后再倒在这个棉片上。当然日本化妆水都是这么用的，就是还是要倒在这个棉片上。我一般就是把中央湿润了之后，然后还是连着脸啊，从内向外，从上到下这样擦拭，还有脖子是从下往上擦拭，这样和这个的使用方法是一样的。然后用完之后呢，那我们真的皮肤的那个基础步骤已经基本上差不多了，然后我们就是要用到精华了。然后精华我用的是这一款，这一款也是属于美白滋润的这一款吧。这款我是在亚米网上买的，因为我发现这一款就是亚米网站上卖的很多 SK-II 东西，它是日版的，然后在美国很多小伙伴买到的都是美版的。然后我觉得其实还是不一样的，因为我觉得日本人都是把好的留给自己，所以我推荐大家还是买日版的。同样这一款好像和就是美国网站上卖的也是不太一样，我推荐大家去看一看，而且它现在还有打折，大概 SK-II 都有85折，但是我不知道这个视频发布的时候还有没有打折，但是这个网站是经常打折的，所以大家可以时常看一看。我会把网址放在下面的信息栏。然后这一款呢，它也是有一个这个就是也是滴管型的，然后我大概就是怎么说呢，白天比较油腻的话，我是大概滴半管，晚上呢滴1管这样，然后把它在手中间就是轻轻的晕开吧，然后拍在脸上，然后按摩，然后直到它完全吸收。这一款怎么说呢，不油腻，然后但是也还是相对滋润效果比较好的，而且最重要的是，我的皮肤是特别敏感的，稍微有一点刺激呢就会长痘或者是特别红这样子。但这一款呢不会，就是说它涂上之后是立刻有光泽感，立刻感觉你的脸马上就变得那种有一种珠光由内而外的这种光泽感，而且不刺激，不会长痘，不会变红啊什么的，非常好，非常温和，非常推荐。
那下面基本上就是最后一步了，最后一步就是面霜。我现在用的是和刚才这个精华配套的这款面霜。这个面霜怎么说呢，也是滋润效果比较好，但是涂上之后很清爽不油腻。我就是用它这个小勺，然后晚上呢用大头这边挖的可能比较多一点，然后白天呢就用小头这边挖的比较少一点。然后用完这个之后，你再上，就是白天的时候你再上粉底，你就会发现妆特别的服帖，然后皮肤特别滑，看起来特别好。这一款我也是非常推荐。那我们脸部的护肤终于快要结束了，那下面千万不能忘了还有最后一个步骤就是面霜。刚才我说的那些东西呢，都是尽量不要接触眼睛这个地方。那当然说到眼睛这个地方，大家很多人就是觉得可能大概只是眼睛这个地方。但实际上呢，是从你整个这个脸颊骨一直到你这个眉毛下面的这块区域，都是属于眼部的位置。这个地方呢，皮肤相对比较薄，而且比较脆弱。刚才那些就是不管是含酒精啊，或者含什么，可能都是相对性刺激稍微大一些，对于我们的眼部来说。所以就是涂刚才所有的化妆水和面霜、精华的时候，一定是尽量不要涂到这个区域之内的。然后这个眼霜呢，是专门用来涂在这个区域上的。然后我现在用的是这款 Bobbi Brown 的这个，也是唯一的美系产品，因为我觉得这一款呢滋润效果还是很好的。像我看到很多小伙伴们眼睛上长了很多的脂肪粒，那个呢就是因为你用的很多眼霜可能实在是太油腻，或者说是太滋润了。像很多其他美系，比如说雅诗兰黛呀，或者是兰蔻啊等等，他们的眼霜确实很滋润，用完之后真的是没有细纹，但是我只要一用，肯定会长很多那个脂肪粒。所以如果小伙伴们眼睛下面也长了很多脂肪粒的话，那我推荐大家就是不要用这么滋润的，或者可能那些是比较适合大概年龄稍微大一点的女性，比如40、50岁的女性来用的。那大家可以用一些像比如说 Bobbi Brown 的这一款，这款呢就是非常的滋润，然后用完之后会缓解细纹，但是不会长脂肪粒。所以小伙伴们也可以试一试这个。那我说了这么多，大家可能觉得非常的困惑，到底这么多步骤应该怎么用呢？然后我根本就记不住。所以其实最简单的当然是晚上的时候其实卸妆油先，我比较推荐是 SK-II 那款卸妆油。卸妆油完之后呢，就是洗面奶的洁面步骤。洁面步骤之后是软化皮肤去角质，就是用的是这一款。然后是收脸，用的是这款化妆水。如果有面膜的话呢，现在加入；如果没有面膜呢，就是用另外一款收脸水。当然这两款其实你可以用一款了，但是我觉得我是比较需要控油和控制就是痘痘跑出来，所以我是用了2款，当然大家用1款就可以了。然后收脸完之后呢，就是精华。精华呢，我推荐大家最好用1款，就是最多不要用2款以上，因为太多了。那些精华液都是那种高浓缩的护肤产品，如果你用很多，然后混合起来的话，有一些化学反应啊，或者是刺激啊、油腻啊等等，可能就不太好了。所以我觉得千万不要用太多，1到2个就可以了。然后我现在用的就是这款。精华完之后就是面霜，面霜最好和精华是配套搭配着来的比较好。然后最后一步就是眼霜，所以其实也没有很复杂，就是洁面，去角质、软化皮肤，然后收脸、精华加面霜。希望大家可以记住这个步骤。那我今天在这里和大家也分享了很多，然后大家有什么比较好用的、适合咱们亚洲人用的护肤品啊，还有一些什么面膜啊等等，也可以和我推荐。那感谢大家收看吧，那我们下次再见了。